接下来请收看海涛法师弘法行。见到你笑，灰暗的天空变得晴朗，跟着你笑，幸福充满整个心房，毁掉所有骄傲，留下慈悲的温暖，学习拥抱分享阳光的灿烂。喜乐的心是飞翔的小鸟，自由却不是方向，飞得高看得远，去感受世界的美好。喜乐的心是神奇的舞蹈，旋转出生命的美妙，有了伴一起跳，才能发挥出力量。见到你笑，悲哀的天空变得晴朗，跟着你笑，幸福充满整个心房，毁掉所有骄傲，留下慈悲的温暖，学习拥抱分享阳光的灿烂。各位善知识，阿弥陀佛，今天我们大家一起来受各位在家的八关斋戒，也叫菩萨的八关斋戒，更可以叫大乘发菩提心的八关斋戒。这些功德我们大家都一起来汇聚，来回向给世界各地的新冠肺炎赶快净除，确诊者赶快恢复，这么多往生者赶快离苦升天，往生净土，所有各国地方的经济社会和谐赶快恢复。所以我们要升起一个法界心，法界是超过世界的，法界有几百万亿个所谓我们的地球世界，法界有几百万亿的桃李天王啊，大梵天，法界有几百万亿的地狱道、恶鬼道、畜生道，无量无边的众生都是我们应该去关心的。所以我们为什么要一直体悟清净法身毗卢遮那佛？这一尊是华严教主毗卢遮那佛，大家常念的大日如来。那为什么这样比喻呢？清净法身，能够证得法身的意思是你的身体心遍一切处，比喻来讲，整个法界像地球这么大，那你的身体就像地球这么大，你的心呢啊，就跟地球的每一根有情包括无情合为一体，然后去给它光明遍照，愿所有众生都看到它的佛性。所以华严经就教我们成佛的方法，所以希望大家升起这个入法界心，法界体性合为一体的这种圆满的智慧，圆满的悲心。简单的说，我们在这边大家一起修行受戒，然后得到利益的是无量无边所有的有情跟无情都得到利益，这个叫圆一切有情无情，发起无上菩提心。那这样子来受持八关斋戒，也就是说各位现在坐在电视机乃至手机之前，但是你想的是十方诸佛一切净土都现前啊，所有天神皆现前，护法皆现前，整个法界的六道众生你代表了他们，也引导了他们一起都在受戒。所以在这样子的绝对的关心，就像一个妈妈永远关心的她独生子，哎呦正在生病，哎，就像一个爱赚钱的老板关心的整个公司的财务，这个有如
太阳遍照一切，所以佛法一直讲空性，就是这个道理，让我们融入一切，关心一切，也就像地藏王菩萨一样，就像每一个佛菩萨都发了同样的愿，唯有所有的众生不异于的都解脱成佛，那么他们的悲怨轮回最后才停止，不分普贤菩萨，不分文殊菩萨、地藏菩萨、观音菩萨，只要这个世界有苦难，他的慈悲永远导驾慈航，广大灵感永不停止。那我想我们学大乘佛教就在关心这种圆满遍一切处的智慧跟真正的悲心，乃至以这个空性悲心广修功德，以这个功德来帮助众生，希望自己有智慧，有神通，有各种的善巧方便，更有永不退转的，只要有一个众生你就为他发一个愿，百千万亿的众生我们就有百千万亿的愿，要让所有众生断除烦恼，同成佛道，那各位要升起这个伟大圆满究竟如虚空的心态。所以修行是不分在家出家，不分各种宗教，反正你懂得关心任何一个人乃至一个友情，那你就要变成绝对平等的，这叫空性，去关心一切友情，让他们真实的离苦得乐，这个叫大悲心，把这两个圆满了，所谓智慧与慈悲，福德与就近的智慧圆满了，那你才成为一个圆满有帮助众生能力的佛陀，那么你就有一个圆满的净土，在那边来接引的所有跟你有缘的众生。所以我们现在各位一定要这样想，成佛是势必的，而且一定要成佛，但是为了成佛之前，我们要在所有的众生上面跟他结善缘，甚至用生命跟他结善缘，就像佛陀累劫累世都会这样发愿，为了一个众生乃至毁谤你杀你父母，你都愿意让他成佛，除了忍辱还要奉献，最后还是让他成佛，这个叫空性，没有执着，更没有恨，也没有不关心，对所有的有情乃至无情骗一切处的平等。就像各位现在你的手机就是个无情的东西，但是你要善待它，关心的一切，当然讲这个广大如虚空的关心一切，但是各位你要从你的左右开始做起，今天你在电视机乃至手机面前受戒，想的是我也要为我的爸爸，为我的先生太太，为我已经去上班的儿女，学校的儿女，乃至从儿女面对所有的小朋友，所有的老人都是你的爸爸妈妈，所有的这些上班者都是你的先生太太，所有的狗都是你的爱犬啊，既然你懂得爱犬呢，所有的动物都是我们关心的，所以我们感谢很多慈悲团体一直在解救生命，深入民间，深入各阶层，深入所有众生，深入所有地方，就是要把佛陀的慈悲跟智慧传播出去，让大家都可以就像灯一样，每个人都有佛性，都想慈悲，都想善良，但是我们要做一个传灯人，点灯人，但是你要把灯光传给他，那你自己也要亮起来，所以各位你亮起来，世界就跟着你亮起来，所以我们今天以燃灯如来定光佛的同一个名字的心态把自己亮起来，希望整个众生法界都因为你亮起来，如何亮起来，大家受八关斋戒，用菩提心受八关斋戒，广修功德，所以这样来祈请，所以一开始我们来祈请三宝，一心祈请十方佛法僧三宝，历代祖师护法善神加持法会，嗡啊哄，我们先做供养啊。那各位啊，外面你既然每次要参加法会了，点个灯，做个烟供啊，所以这样来供养，哪怕一杯水来上供下施都可以。随有八德，供养十方佛，供养定光如来，一切众生消除恶业，
六道清凉，嗡啊吽，嗡啊吽，嗡啊吽，代表食物乃是所有贡品，香花灯烛果，茶食宝珠衣，供养十方三宝，护法善神，功德回向六道众生。嗡啊吽，嗡啊吽，嗡啊吽，念下辨识咒。那么沙瓦当奈多乌罗揭谛，上不来上不来。那么沙瓦当奈多乌罗揭谛，上不来上不来。那么沙瓦当奈多乌罗揭谛，上不来上不来。哦，化为甘露水。那么娑罗波耶达那耶多耶达支那唵娑罗娑罗波那娑罗波那娑罗萨婆诃。那么娑罗波耶达那耶多耶达支那唵娑罗娑罗波那娑罗波那娑罗萨婆诃。那么娑罗波耶达那耶多耶达支那唵娑罗娑罗波那娑罗波那娑罗萨婆诃。希望众生无病无苦，念念药师咒来。那么波揭瓦帝毗沙僧拘罗毗多林波罗波诃那世耶达那耶多耶唵那欧帝三藐三菩提耶达支那。嗡毗沙僧毗沙僧毗沙僧，娑摩揭谛梭哈供水，可以让恶鬼升天啊！一杯水，八万四千恶鬼升天。佛前供一杯水，可以让一年之内人类所吃掉的海鲜水产能够消业升天。供一杯水，可以让有情人类啊消百万的业障，等于念了一百万遍的忏悔咒啊。等于也念了大家发财，念了一百万遍的发财咒。我们张巴拉当然真好，我说多你说哈，我们不要像我那一说哈。所以那我想各位就经常的这样子的上供下施，这是我们每天每天该做的功课啊。啊，点灯燃起佛前灯，灭除心头火，愿此大智慧照破众无明。南无清净法身毗卢遮那佛，南无燃灯佛，十方一切佛，大家都得到点灯的功德。嗡班扎阿罗给啊，嗡班扎阿罗给吽，嗡班班扎阿罗给啊吽。所以我常讲，这个肉体是假，慈悲心、菩提心是真的啊。所以不要为假的在烦恼，但是要为真的努力，一起汇聚啊！就像我们大家一起在家里啊。所以我选择在借用的这个一个不错的地方哦，传八关斋戒，我们一起，这叫在家受八关斋戒，不分我们出家人在家人，一起在社会娑婆世界努力为众生受八关斋戒啊。在道场有如在净土，内有功德很大啊。在社会有如在娑婆世界都好，但是大家用的心是一样的，虽然阿弥陀佛在净土，但阿弥陀佛的心却在娑婆爱的众生。这是每一个菩萨都是如此，心在净土，心在空性，但是呢，身在大悲，啊，随时关心的苦难的众生，只是为了慈悲，所以才要安住不退转、无分别的空性，以及了解怎么样帮助众生的智慧，佛的一切智智，啊，所以各位要追求佛陀的圆满的智慧，才可以能够圆满大悲，但是离开大悲的行为跟奉献牺牲，却没有办法得到佛陀圆满的智慧。要悲智合一的不断的修行。好，那请翻到175页，请师，你请所有诸佛菩萨、传承祖师啊，所有法师大德一心念。我弟子海涛众等，今请大德为三归八戒本师，愿大德为我等做三归八戒本师。我依大德故，得受清净戒，持悯故。愿所有众生的法号叫心灯，大家都发菩提心，来供养燃灯如来，来供养清净法身大日如来，十方诸佛。所以大德一心念，我弟子心灯众等，今请大德为三归八戒本师，愿大德为我等做三归。